努尔哈赤表现出与一般孩子不同的见识阅历和老练成熟，开创了明朝恢弘发展的永乐皇帝朱棣，是一位从侄子手中夺取皇位的家族叛逆。他曾经长期分封在北方的燕京。 对于东北的山川地理和风俗民情有着很深的了解。从永乐元年开始，朱棣在东北地区设置卫所，管理散居东北各地的女真部落。对于这些桀骜不驯的少数民族，明朝采取了以夷制夷策略。朝廷把有实力的部落首领分为卫所的负责人。 并赋予一定的权利和特权，使他们可以凭借明朝官员的资格，名正言顺地管理自己的部众。于是，这些受封的酋长就成为为明朝皇帝尽忠效劳的臣仆。任何侵害明朝边境、危害地方安宁和不服差遣的行为，都将视为谋反叛逆，将受到朝廷的严厉制裁。 有迹可查的努尔哈赤的先祖蒙哥帖木儿，就曾经在永乐三年进京，接受了朱棣的敕谕，被授予建州卫指挥使的职位。不过，由于家道的衰落，努尔哈赤的祖父觉昌安和父亲塔克士没能继承建州女真的任何官方职位。 他们只不过是建州女真几十个部落中一个小部落的酋长而已。觉昌安并非一个听天由命、才具平凡的庸碌之辈，一直以来，他都在力图重振祖业。在弱肉强食的部落纷争中，善于观望风色的觉昌安选择依附于建州女真。 最有势力的酋长王杲。他不仅把长子李敦的女上看起来的那么牢不可破，变幻的时局、利益的冲突以及生死的抉择，都能够轻易的击碎他。汉、蒙古和女真三种语言。王杲心黑手辣，有勇有谋。 很快就征服了周边的小部落，在今天辽宁省新宾县东南的古乐山上，建起了坚固的城池，并得到了朝廷的正式任命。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央电视台记录频道。 丰收刻在石头上，把生活流传在纸上，把故事讲述在洞窟中，把时代描绘在色彩间。 奔跑的姿态定在画格里，把微笑投射在光影下，记录将瞬间永恒。中央电视台记录频道。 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央电视台记录频道。啊，努尔哈赤在李成梁帐下大约待了三年时间。关于他的离去，有着诸多的说法。 民间和野史的传闻记载，更是充满了传奇色彩。最为离奇的，莫过于他和李成梁的小妾互生情愫。他无意中暴露出脚心有七颗黑痣，这是日后要当天子的特征，正是皇帝严令缉捕的对象。于是不得不连夜出走。此时。 努尔哈赤大约十八九岁的年纪，都为了维持生计，努尔哈赤重操旧业，深入深山挖人参、采山货，赶赴马市进行交易。史书记载，此时的努尔哈赤，龙颜凤目，委屈大耳，天表玉立，声若洪钟。 一度危重，举止非常。虽然这是后世修史的溢美之词，但童年的冷遇、冰火的洗礼和多年的风霜，的确已经把这个女真青年锻造为心肠坚硬、意志顽强、行事精明老辣的老江湖。也许是出于对儿子的刮目相看。 塔克士主动提出要再多给他一些家产，但努尔哈赤没有接受。平静的生活就像波罗蜜山，明君所杀，父祖蒙难的噩耗传来，努尔哈赤捶胸顿足，悲痛欲绝。尤其让他不能接受的。 是一向为明朝效力的父祖，居然死于明军的刀剑之下。愤怒的他向明朝边关发出了诘问。自知理亏的明廷，除了一再解释这是误杀之外，还向努尔哈赤做出了赔偿。他们给了努尔哈赤三十道敕书、三十匹马，并晋封努尔哈赤为建州都指挥使。 明朝边将的恼怒、部众的叛离、族人的变心，使努尔哈赤陷入孤弱危急的险恶境地。是屈膝依附于尼堪外兰，还是为了生存和尊严冒死反击？父祖惨死的悲痛还未消除，忽然之间，努尔哈赤发现。 自己正面临着人生最严峻的选择。